我们上段的食管癌，我们要做全食道的切除，我们要做三个切口，颈部一个切口，胸部一个切口，腹部一个切口。我们传统医学叫做食管三切口手术。那么首先，他要先经胸进行食管的游离，然后病人体位改变以后，再把病人放平，再做颈部和腹部的游离，把胃裁成管状，然后拉通过这个我们一个带子，然后把胃通过胸腔再拉到颈部进行吻合，这就比较复杂了。现在这种手术的话，我们可以用这种胸腔镜、腹腔镜联合的这种微创的方法进行操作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不用开胸了，只是打几个洞把食管一游离，然后在颈部和腹部游离完了以后进行手术操作。这样的话损伤也很小。因为早期发现的食管手术的话，食管根治术是唯一一个可以根治的，就可以把疾病看好的一个手术方式。你化疗和放疗，它都是一个姑息的一个手段，只能够减缓和延长病人的生存。那么早期的食管癌手术的话，通过手术切除了以后呢，我们可以把这个病人的预后是通过1年、3年、5年的生存，5年以后。